What she is saying is that 你们40年的婚姻里面，你从来都没有送过她礼物。That's not true. 那你送过她什么？我跟你讲every time 我买东西给他他都会说 That's not what I want. 我经历太多次了。 Is that true, Mama? Like, I don't know. I care so much more that Mama's happy. And I feel like I care more than you do, Papa. So maybe that's just because I'm her daughter. 不要打抱不平。Melody 家庭 Podcast。Hello， 大家欢迎回到美乐迪家庭。Hello 今天是我们当中一位的生日 ，actually， 我们播放这一集的隔天就是妈妈的生日。妈妈又11年了。How old are you？ 这是可以说的吗？妈妈今年拿老人卡，65岁了。喜乐的心乃是良药。I think 很多人看妈妈很难去相信你的年龄 because you look young and you look beautiful and radiant. That's my opinion. And I'm not wrong. 就是我觉得妈妈真的就是因为你就是喜乐，我觉得 that's true. 就是 it comes out. So you don't look your age, if I may say so myself. 我的女儿最美丽。I'm so proud of 我的孩子。I'm very excited for this conversation because 我们做这个节目美乐迪家庭，我最常听到的回馈就是哇，我好喜欢张伟牧师哦，哇，那个你的妈妈好有智慧，她好温柔哦。A lot of the positive feedback is for 妈妈。我觉得很多人听到我们节目就马上就会感觉到妈妈就是我们家的那个强力胶。Right? Like the glue and you're the peacemaker, the mediator, 然后你讲话又有智慧又温柔，所以我觉得很多人是很羡慕你，或者就是很 admire you， 特别是做母亲的，他们会觉得也希望可以向你学习。But I think I want to start off this conversation by asking you, 你在这人生这过程或者作为母亲，你有没有过什么的后悔？身为母亲吗？就是这个角色啊。Sure, yeah. 呀，我其实前一阵子我还在想这个问题哈。其实这个整个教养孩子的一个过程里面，其实妈妈是有很多的后悔。Really? 说说看。对，我觉得在我年轻的时候吧，哈，那时候也对教养也不是很懂哈，所以我那时候自己身为钢琴老师啊，我的事业啊，教钢琴都很忙哈。那我就觉得那个时候，我觉得我还蛮忽略我的孩子的，就是觉得孩子就是当你的事业跟孩子在相比的时候，我觉得那时候大部分的时间好像就只能 take care 我的这个学生啊，还有这个一些事情。那后来到了教会了以后，又在教会里面又很忙碌，然后教会里面又 take care 很多我们的教友，好，那所以我觉得我一直到真的很晚了可能到50、60了哈，我才有的时候在警醒，哇，我的孩子都已经变这么大了，变这么大了虽然我觉得我还是一个好脾气的妈妈哈，不会说错误到什么地方了，但是现在再回想起来，我就只能觉得说花太少时间跟 Melody 花太少更少的时间跟 Vincent 跟我的儿子所以现在比较 regrets 是这个上面。那跟 Melody 的话，我就觉得是神给我一个特别的恩典，让 Melody 愿意回到台湾跟妈妈一起。然后这几年我们又在很多的事情上面去切磋去互相磨出来到现在我开始更深的去认识我的女儿更深的去知道怎么去跟下一代真正的心对心的相处，而不是真的只是在牧养上或者是陪伴上。我觉得 more than that， 好像那个心跟心那个爱可以真正的能够没有阻拦的能够流通这对我来讲是一个很宝贵的事情。那我觉得我对我的儿子就觉得哎呀好可惜，那因为他又已经结婚了，那就更难跟他有机会能够深度的沟通，深度的在一起。所以那天
弟弟带着太太回来家里哈，虽然也住了5天但觉得好可惜，还是没有很多的机会跟他好好讲话，都只是吃吃喝喝聊一点这个那个比较表面的东西。但我好盼望我还能够有机会跟我的儿子也有机会坐下来好好的谈一谈弥补一下，或甚至道歉一下当年爸爸妈妈这么忙碌的里面没有好好的教养我的孩子能够帮助他更多在属灵上、生活上、生命上。哎呀，很多的 regrets， 很多的可惜吧。Wow, I think 可能很多家长们听你讲这份会有一点惊讶，因为他们会觉得说，张伟牧师不是已经很棒了吗？他这么好的母亲还会有这样子的 regrets、and yet I feel like 很多的母亲会非常的共鸣你今天讲的话 because the reality is, and I hear from a lot of mothers too, 现在他们的孩子可能都已经长大了，是成人了，他们通常就是一样的 regret， 就是I wish I spent more time with my kids， 因为没想到一眨眼孩子就是大人了。And yet in the moment we don't realize that。 但是我觉得现在这样子的状况的确就是越来越常见嘛 because both parents need to work， 像爸爸以前就是电脑工程师，妈妈以前就是钢琴老师。 When both parents have to work， 然后现在的世界就越来越是这样，或许这就有一点像我们上一集讲到的 economic problem I don't know if this is an economic problem 还是就是一个 culture I don't know。但是你们在这过程里面就只能有遗憾吗？还是有什么样子的办法可以帮助到现代的这种家庭？你说这个是 family 的问题还是我觉得真的其实还是一个 economic 的问题，就是当人们必须要去赚钱来养家，或者是要买房子，然后为了好的学区要买贵的房子，然后就父母亲就花很多时间去赚钱，但是的确就算赚了很多钱，给孩子受了很好的教育，可是其实关系还是被破坏了。But to be fair, I guess a lot of women who are in the workforce, 他们也是有他们自己的 career ambition， 所以可能他们也会说我不是为了钱，但是 I need my own identity。You know， 我也不是只是个母亲，我不想要母亲只是成为我所有的身份，you know， because I suppose it's also easy to lose yourself as a mother，就是好像作为妈妈你就觉得我也没有自己的身份。我不知道妈妈你自己有没有过这样子，就是 But I know 你以前也就是有钢琴老师这样子的身份，然后后来你就是牧师的身份。Do you think sometimes there is that pressure for women?These days 就是好像你必须要有自己的身份，好像做妈妈不够 or something， 或者会不会有时候 look down on being a full-time mother or stay-at-home mom or something like that。 然后现在很多女人就是 try to stay busy or even when we were at church 我们会觉得我很属灵，或者我很爱神，所以我很多服侍，但是孩子就不见得会是一个 priority。 I don't know 我自己还不是母亲，所以我不能为他们讲话，但sometimes I wonder if that's what's going through people's heads。 我觉得是 definitely， 我觉得是完全对的我觉得我们实在是需要被 educate 需要被教育。我觉得我们那个时候那个时代都很少有像这样子的题目可以大家讨论也没有这样的机会能够常常的跟神有一些这样的一个启示。我觉得我们需要教育，也需要被启示需要被启示的原因是，当我们觉得这个世界也好，或者说我们的经济状况也好，其实很多的时候我们就会去做一个选择好像我要去选择我要注重我的工作我要选择我要有没有 identity， 我的这个人这个名声就是在这个选择的当中。但如果我们有启示那个启示真的是从里面出来，觉得就像我现在觉得有点 regrets 有点后悔我觉得这个启示一上来的时候，我就会非常热情的会去跟一些年轻的妈妈讲，让他们能够了解，其实孩子们真正需要他们的这个时间，我们一定得给，尤其是孩子还年幼的时候，我觉得把他们放在外头实在是非常得不偿失的事情。我觉得实在是一定要好好的
照顾我们的孩子。但当他们慢慢长大以后，其实他们很需要的是一个 quality time 的陪伴，有的时候不是一个 quantity， 就好像又一直要扒着我们的孩子，已经就不一样了。那这个的阶段性，我觉得还蛮需要从我里面去警觉。有的时候教导教育非常非常的重要，但是我们的里面要有警觉，要回应所以刚刚爸爸说的，我觉得这个整个世界的经济状况的确会让我们很多的时候就偏向这些世界上的东西但是如果说我们能够从神有一个启示，我觉得我们做起来会更甘心乐意，更甘心乐意的去在这个时候好好的去陪伴我的孩子，然后等他们长大的时候，我也要有一个更好的 quality time，能够在我的孩子的旁边，一个陪伴一样那样子。我想这的确了，妈妈讲这个我觉得也是一个价值观改变在我还没有信主之前我那个时候是在高科技公司在矽谷高科技公司上班。我是因为我如果有加班的话，加班费是 double 然后那个时候我们公司没有人做少于80个钟头。Startup company, right? Yeah, startup company。那我们有很多股票，然后我们也在等着要上市那所以我每一个人都工作大概80到100个小时每个礼拜。那这个就是一个价值观，因为我们等于就是牺牲掉我们的家庭，牺牲掉家庭是为了买一个更好的房子。对 But the house is not a family. That's true. 神要 build 的是 family， 不是给你一个更大的 house。但是我觉得现在的人都是为了要 build 一个更大的 house， 买一个名车名表或者什么什么，然后花很多时间去。但是这个其实就是一个，就跟圣经上讲的，就是你在把你自己的孩子献祭了，把你的这个 relationship 拿去做 sacrifice，这个是神所厌恶的。那我很感谢神我是在40岁那年我认识神，40岁，然后我觉得我整个的这个价值观就改变了。然后呢，我后来去念神学院，而且我们就开始就不再去背负债务。从我40岁之后，我们就努力的一直脱离这个债务的这个束缚我有什么样的生活能力，我就住什么样的房子，我不会去为了就是要去炫耀我能够买大房子买大车子，然后我就去花很多时间去赚钱我觉得Melody 大概你们应该也看到爸爸以前常常会带你们出去滑雪干嘛的，花很多钱但是信主之后，好像这些很多的就不需要花的钱，我们就慢慢就一直减少下来到现在其实我真的讲，我没有任何的债务了。其实我没有 make a lot of money， 但是 I'm not in debt， 没有债务所以我们可以就是做我们自己真正想要做的事情，然后真的来建立关系。这个是爸爸觉得我就是一个妈妈讲这个价值观的改变。爸爸说的很好。我觉得我自己身为母亲，我看到我的孩子尤其是 Melody 啦因为我们没有债务我们对金钱的概念也真的不是世俗的概念所以我就发现我的女儿也是这样她可以过得很简单，过得很简单像一个宣教士的生活一样那可以过一个榻榻米就这么大的一个地方，她就可以很 happy 她只要注重到她跟这个 house 里面的 relationship 她有建立起来，她就很 happy。然后她还跟我讲，她说妈妈我也不见得很喜欢去旅游她说我其实我喜欢更多的是跟人在一起。那其实我就觉得说，其实这是我们家里面给孩子的一个我觉得就是一个礼物吧。我们不会因为这世界上的金钱观去影响到我们的生活。我觉得我们的生活仍然是很注重到关系注重我们彼此中间的这种心与心的交流所以我觉得身为一个母亲，我觉得这个很感恩。Yeah, and also I feel like it's just
asking the deeper question， 就是为什么很多人想要买那个家，或者买那个很大的房子，或买的很好的车子，或者去旅游，或者去做很多东西，因为最终 they just want to be happy, right? They think that the house will make them happy. They think that the trip will make them happy. They think that this will make them happy. 为什么？Because if I get the house, then I'll be able to, my family will be able to do this. But at the end of the day, they want to be happy. 但是那你就 really ask yourself, will the house really make you happy? Just a lot of, will the trip really make you happy? 记得我也读了一本书，他就讲说 I think they were talking about actors, but I think in general, like some people, they'll take a project that they kind of hate. 就是 maybe it's against their moral compass， 或者他们就很讨厌这个工作，但 they'll take it because they make a lot of money。但是 what will happen 就是他们就1到5就会非常的疲累，工作，然后 weekend they just blow a bunch of money。因为他们就觉得 I was so miserable for 5 days out of the week. For 2 days, I need to blow a lot of money so that I'll be happy. And then I'll be miserable for another 5 days and then blow a bunch of money. And then at the end of the day, you don't have any money because you just kept blowing you know, on the weekends trying to be happy. Whereas 或许你就是 have a job that you love and enjoy the people that you love and you're generally happy, so you don't spend a lot of money because 你发现花这个钱也不会让你 happy. 因为如果你就是好好的去 ask yourself what is it all for, people you're just you want happiness, right? 或者 you just want fulfillment. 应该是说你在寻找生命的意义，什么是真的有意义或价值会让你开心喜乐的事情。如果你真的好好去问，我觉得为什么信仰对人很好，是因为它就是帮助你去问这些问题。真正的信仰就是让你去了解 you're a human being created by God. Only God can fill these desires, you know, for connection, for belonging. 那就是 family, 那就是 faith and God. 那你就不用花你辛辛苦苦赚的钱，然后又去花这个钱，又没有这个钱，然后 you're just constantly in this loop, you know? Whereas, no, just take a lower income job, but be happy. I don't know. It's like, but yeah. Lower income job. Yeah, so 我觉得很佩服爸爸妈妈，就是不是因为，我觉得不是只是因为我们好像 lower needs or lower standard of living or something like that. I think it's because we ask the deeper question is what really makes us happy. 那我们就发现 no, it's just connection. You know, it's just connection. So as long as, you know, 我跟家人在一起，我就满足啦。我不一定要去日本旅游啊，我不一定要去欧洲怎么样？我还是想去欧洲走走啦。But not for that. It's for the connection. 就是我就知道我去这些地方，其实我是想要接触人的，我想跟人连接，做有意义的事情。That's it. Yeah. So 我觉得妈妈，我觉得你现在也是作为母亲，你也越来越知道你的价值。你的身份，你也就越来越喜乐了 ，right？ 你也不会觉得有一个拉扯哦，这个教会的服事跟我作为母亲的拉扯，或者什么 ？I feel like 你现在 ，No, you're sure， 我就是个母亲。I think 很多的母亲可能她就会一直感觉有这样子的拉扯，你觉得呢？哦，非常确实啊，我年轻的时候啦，真的是不是关乎你有没有信主，我觉得我年轻的时候还真的很多的时候都是。所有的东西都放在家庭之前呢，实在是现在回想起来，真的是我目前的这个 priority， 特别是60岁以后，我觉得我的 priority 会非常非常的清楚。我觉得也是神给我的启示，让我回来做母亲啊，不仅仅我肉身的孩子我真的要好好的知道他们在想什么，可以跟他们一起同行，真正的同行。那我的属灵孩子，我也觉得我好像那个爱的度量真的有一直被扩充。以前做牧师的时候，我觉得好像还是比较是一个责任，一个责任我必须要去负担。那我现在做一个属灵母亲我觉得那个责任已经不是在我的里面，我就感觉到神把这个责任拿走，把更大的一个爱心。一个真正的在基督里的同理心给它放在我的里面所以我有时候常常也觉得哇感谢主我的爱有被扩充因为我的身份很确认，而且在这个身份确认之后，我觉得神也开始不断的加添我智慧。我其实不是一个能言善道的人因为我觉得我的头脑思绪不是那么理性
很多东西没有办法说的那么清楚哈。但是当那个爱在我的里面的时候，我觉得神就把那个智慧慢慢怎么去跟人说哈，甚至是在爱的里面说诚实话，就越来越自然，不是因为责任，而是因为爱啊。我就可以体会，哇哦，这个真的是神给我一个做母亲一个很大的恩赐跟鼓励和奖赏。所以当我看到我跟我的孩子或属灵的孩子关系能够越来越密切，越来越合一的时候，我觉得我的心好满足啊，真的很满足。那我也要再讲一个，就是妈妈这个讲到说妈妈的美丽哈，我觉得两种人是最美丽的，一个就是常常喜乐的人，一个就是最懂得感恩的人我觉得一个懂得感恩的人很奇特哦，你懂得感恩的时候呢，就有更多的恩惠会加在你的身上。你越是感恩的时候，你就会得到更多的恩惠恩宠，所以这个是我从张伟身上看到的。我也想到一件事情，其实我前一阵子我就有在想，就说这个爱是不是需要训练？像我从小到大我的妈妈爸爸还有我的姐姐都非常非常的照顾我，爱我其实我觉得我就是一个真的是很被 blessed 真的很被保护被疼爱的孩子。所以我觉得我从小到大其实我不太会去感谢人去送人家礼物这些我其实都不太会，因为我都没有想到，不是就是没有想到，都觉得人家给我是很理所当然的，因为你从小到大都是人家需要帮你去想这些了。对，我觉得我没有被训练，我觉得我没有被开启，然后后来一直到就是长大结婚，好像也很少人跟我讲说，我应该要怎么去爱人，怎么样去谢谢别人用不同的方式，我也没有人教导我。但是后来我觉得我真的也是成了一个母亲以后吧，真正里面觉得我的位分是母亲，而不仅仅只是一个牧师，我觉得还是真的有点不一样。我就开始发现人家在送我礼物的时候，我会觉得说，我为什么就没有想到我要送人家礼物呢？那人家送我礼物的时候我很 happy， 那我送人家礼物的时候是不是人家也会很 happy 呢？我觉得我开始被开启所以我不知道 Melody 记不记得，我有一阵子就开始跟妹妹讲，我说妹妹，你去人家家要记得带一点礼物，不是因为说是客套，好像中国人很喜欢那种客套，好像就是一定要带一点什么，而是真正出自里面的感谢哪怕小小的一点心意像我以前我也不会想到说，这个人我要怎么样去思想，怎么去送他一个他喜欢的东西。我现在就开始会想我就会去想，像我那天就忽然想到一个Melody 的一个朋友，逛街的时候啦就忽然就想到他，然后就觉得说那我也要想办法买一个我觉得很心爱的东西，下次可以送给 Melody 的他的好朋友谢谢他照顾 Melody， 然后那个心意我觉得可能是他可以受得下来的，可以感觉到很真实很真诚的所以我觉得这个爱还是要学习去做，慢慢你的心思意念会再更紧密一点再更细心一点，稍微再更真实一点，真诚一点所以我觉得我也又在学习了。我那天也跟爸爸讲，我说爸爸我快要过生日了，我说你也帮我送个礼物吧因为我们中间也都很少送礼物，我也没送他了，他也没送我了但我就觉得说不是礼物的本身，是那个心，就说你会想到想到要怎么去爱这个人想到他喜欢什么我们不然结婚了这么多年，他连我喜欢什么可能他都不太知道。我当然知道你喜欢什么OK 我讲一下其实如果从这个叫做 love language 这5种爱的语言里面你最喜欢的是被服务 OK 你其实不是一个喜欢接受礼物的人，那种 physical gift 的人那天其实你跟我讲这个话的时候，其实我真的是着实想了半天，我说好吧，如果你这样讲，就是说我一定要送你什么礼物才能够表达我对你的爱
我后来想想说，那我就帮你做一个 photo album，OK，我把那个很多一些很珍贵的照片，把它做一个很漂亮的、很精致的照片给你。然后后来我就问了你，我说，哎，那如果我帮你做个 album，你就跟我讲说，啊，那照片都在手机里面啊，为什么还要印出来嘞？啊，哇，你知道吗？我一下子就傻了。后来我就去问 AI 哈，我说我太太要65岁了，要什么样礼物？他给我列了10个。Number one 就是 album 哈，photo album 哈，后面还有一些什么装饰品啊，什么什么东西的。可是我看了半天，我知道没有一样是你会喜欢的，没有一样呀因为我太认识你了啦。OK， 说实在话哈，你说送礼物哈，你说你刚刚你去买了一个 purse 给 Melody 的一个朋友，其实你并不认识他的朋友，你说你是一个心意 ，maybe that's good。但是如果你知道是我哈，别人送我礼物，我其实有时候我会觉得说，你花这个钱花这个 effort 给我这个我又不喜欢你给我这个干什么？其实很多时候人家送我礼物我就把它丢掉了，而且我还一点都不 appreciate， 一点都不 appreciate。呀，所以 anyway， 我只是在讲这个，就是说，妈妈，你不要因为别人跟你讲说要送礼物，你就来跟我讲说我要送你礼物才能表达我对你的爱。I don't think that's really fair. OK， 我已经跟你结婚快40年了。I think what is not fair is that 妈妈都已经说了，如果她都已经这样说了，你还是不做 then whose fault is it? I don't think she needs to make it any more clear. 那做什么呢？ No, it doesn't matter. 她已经说了 it's the thought that counts. 所以今天其实 what you should have done is just make the photo album. You don't have to ask her. You just do it. 今天你问了他 that means 你还是 care about money, 你还是 care about effort, 你还是不想要浪费这个时间，浪费那个钱，浪费这个，因为你怕你做了他又不 appreciate. I don't even think about money or time. 没有，但是我如果你今天不 care， 如果我今天做了，他没有觉得，没有，他已经说了嘛 ，it's the thought that counts. So you put in the thought, you put in the thought. 他不是这样讲的呀，他不是这样讲的呀。No, 爸爸 I'm telling you, because what she is saying is that 你们40年的婚姻里面，你从来都没有送过她礼物。That's not true. 那你送过她什么？送过她卡片啊，也送过她一些东西啊，但是我都会带着她去挑的啦，我不会说自己就买给她的。今天你带她去挑少了什么东西 ？Your thought， 因为你今天还是希望妈妈 put in the thought. Where's your thought? Every time 我买东西给她她都会说 That's not what I want. OK， 我经历太多次了。Is that true, 妈妈？好啦，今天不是一个吵架的日子了。他觉得anyway， 我觉得真的是心意了。我只是希望爸爸学习去想怎么样能够去爱人，去想怎么样挑一个太太可能会喜欢的东西。那爸爸可能会一直 argue， 他就是一直跟我 argue。I tried. 那我 yeah。我觉得其实我喜欢的礼物是里面有一个爱心，有一个 relational 的东西在里面。其实像后来那天也很有意思我们有一个好朋友来我们家，他就秀给我们看他一个他自己做的 photo album， 刚好是那种 photo album。他的那个 photo album， 他就问我们说我们看了是什么样的感动。我一看了我就觉得好感动因为他的题目是说爷爷奶奶在哪里。那他的 photo album 是这样，然后他就很多是他跟他太太的照片，然后他就说他这个 photo album 是要留给他的孩子的孩子的所以他孩子的孩子呢会看得到，会找得到爷爷奶奶在这个 photo 里面在哪里在照片在哪里。他说要让他们孩子记得我们，就这样子一个很简单的 photo album， 但让我好感动我说哇，我说我在这个里面看到了 relational， 我看到了关系，看到你 care你 care， 希望你的下代下下代
都能够还有机会认识你们啊，所以他们制作的很像那个儿童的版的那样子了，字大大的，然后里面很多的插图，然后他们自己的照片啊，他们还刻意很多照片都小小的，他说要他们的孙子来找找看他的爷爷奶奶在哪里，这样哈。那我就觉得这个东西是很感恩的啦。其实我也不是说爸爸送我 photo album 好不好，我的感觉里面把它可能就是把它都放在一起，然后把它弄得很漂亮就给我。但我就想说我希望的东西是里面有一个感觉，有个温度的东西花一点有一个心思是花一点心思的，去思考一点的东西，这样其实是这样。所以我才说其实爱这个东西它是需要练习。我倒也不是觉得爸爸不爱妈妈，我觉得其实他也 try 他的 best， 但是就是没有很多的练习，我也没有真正去帮助我的先生，让他学习去爱，学习去爱人，学习去爱我因为我有时候也没有什么需要了，我真的这40年来我都觉得我没有什么太多的需要。爸爸，你不要听妈妈这样讲就 take it for word value, OK？ 你不要觉得妈妈刚刚说我没有什么需要 and then 你就点头说对啊，你看他都没有什么需要。That's not your takeaway, OK？ Your takeaway is 我的太太真的是非常包容我。I'm thinking. Do you think what you just said was true though, 妈妈？你没有很多的需要，还是那只是你的 coping mechanism？ 也可能是因为我性格里面我不喜欢有冲突，我也不喜欢人家就是就像爸爸讲的吧他说我真的需要的是 service 但我的生活的里面也比较难看到就是真正的对我的 service 了，所以我觉得我就会比较容易会降低标准吧Yeah。那爸爸有在学习，我还是要说啦，他也有在学习，有帮忙洗碗这些东西真的都有开始做Yeah, so okay, I think what's happening is 爸爸因为你常常听到妈妈说请你帮我做一些事情，你就觉得 this is her love language. Acts of service, which is probably one of her love language, doesn't mean 那就是最高的 because like I said 其实可能这40年来你也没有真的送过他什么样，那你怎么知道他不会 appreciate 呢？你也不知道他会不会 appreciate, but then she's conditioned to not expect anything. I think sometimes 会不会这可能也是 the danger of long marriages. You assume you know your partner.But that might not be your partner's. That's just the way that they've gotten used to. 你们就只是习惯是这样，你就是习惯不送礼物，所以太太也习惯不收礼物，就只是这样，也不代表说你送了他不会 appreciate， 也不代表说其实他非常可能是喜欢 maybe 妈妈自己也都不知道。或许我收到一个礼物我会很开心，他都已经跟你讲了。 That's what I'm trying to tell you, 爸爸。很多太太都不会用嘴巴去告诉先生他要的是什么，今天妈妈都已经说了。 Okay, so I'm telling you, 爸爸 don't even ask her. Just get her something really nice. 花一点心思在这方面，你甚至不用去跟妈妈讲， but it's really the thought that counts. 如果今天你不去 care 你花的钱或者花的 effort, then let your actions speak for itself. Even if mama doesn't like the gift, at least be encouraged that you put the thought into it, right? 你自己也不能觉得这是个浪费，因为如果今天是你出于爱，没有什么是浪费嘛。That's what I'm just saying. 就是我觉得有时候我们要小心，就是因为我们认识了对方很久了。Oh, I know you, I know what you want. 没有，那就只是你们 condition， 这是你们的关系。当然在婚姻里面总是要有人去洗碗总是要有人去服侍嘛。 OK， 所以这些是很理所当然。所有的先生都会说我的太太的 love language number one 就是 acts of service. Is it really true? Well, that's just because it's practical. Because life is practical. 不見得你太太 number one 就只是 acts of service. 或許他也就是希望偶爾收一點禮物，或者就是有一點 quality time， 或者就是一個 massage, okay? Physical touch. But of course, every husband's going to say, my wife just keeps wanting me to serve and stuff. I think that's just 我們要小心啦. Don't assume you know.
especially after they already told you what they want. And you say, no, you don't know what you want. I know what you want. I don't know. It's too hard. 所以 do the hard thing. That is how you show love, 爸爸。今天妈妈就是希望你做一个可能你不是很擅长的东西，表现你的爱啊。她就知道你很不会做这些事情啊。那你让你愿意的话，这就是你愿意花这个心思，这才是她的 love language. You willing to do hard things for her. A lot of the time, 其实我觉得 we don't really want to do the hard thing. We just do what we're used to doing, which is not much. 是，对，妹妹刚刚这样讲的，我觉得是，不管在任何的爱上面了，我觉得真的都是要学习，而且要学习做你不擅长的啊。我这几年我也才在学习怎么去送人礼物啊，不是只是送他，而是我觉得我真的都有在每一个东西我在想他会喜欢什么，我可以怎么样让他因着一个礼物能够更开心。我也在训练我自己的度量，因为我觉得有的时候我大部分时候也是跟爸爸一样就随便送一个他好像他也不喜欢，那为什么要浪费我以前也会这样想，但我觉得主要是那一份心，我那份心当我去送出来的时候他很开心的时候我觉得我就很感恩我觉得我的自己的度量在爱的上面我有被扩充了，所以我才说爱是真的还是需要学习的。我也希望教导我的女儿开始不是每一次也是都是领受人家给你的恩典，你要怎么去表示你对人家的感恩爱有的时候是通过各种不一样的爱的表现嘛。光是你那天就代表妈妈去看我一个老姐妹，一个好姐妹我就很感恩我就想说我都没有机会去看看她，抱抱她那我就很希望我的女儿去帮我抱一抱我的好姐妹因为她在伤痛的当中那这个我也觉得那就已经是很了不起了，因为一个年轻人要跑去见我的姐妹年纪比较大的对很多年轻人来讲那我干嘛你要让我去waste of my time， 我又跟他又不熟怎么样但我就觉得 Melody 会愿意去，那我这里面就好感谢我的孩子，而我也觉得他的度量就是跟我年轻的时候就是不一样，他的爱是因为我们不断的有一些教导教育沟通他可以体会妈妈的心，他就会去，那我就觉得很棒。Well, this is a very interesting conversation. 没有啦，我觉得妈妈讲的对啦，就是我们都在学习。对，我们都在学习。所以 I think I remember hearing from a video, it's like James Cameron, the director of Titanic, he was in like 4 failed marriages or something, and then now he's finally in a marriage that's lasted a little longer. 然后interviewer 就问他说 What was the key to this one? 然后他就说 In his previous marriage,他就一直觉得他觉得会被爱的方式去爱对方，但是这一次终于他就发现我必须要用他能接受爱的方式去爱他。And I think, yeah, that's true. 就是有时候我们就觉得说 I don't know why you want me to do this. Like, why? 就对方跟我们就是不一样 you know, 他们接受爱的方式就是不一样。And sometimes we just cannot get into their head. But it's not up to us to understand. 就只是 up to us to try to love each other as best as we can. And 有时候我们真的也就觉得是很浪费。Yeah. 或许人家也不见得 understand 或者也不见得 appreciate， 但是如果爱是出发点，我觉得那就是最重要了。At the end of the day, it will come back. Yeah. 我觉得啦，妈妈她需要的就是陪伴 ，OK， 她需要的就是quality time, just like you said。我很多时候我是 take the extra effort 去陪伴她，去菜市场去逛街，去买东西。我觉得 I already do what she loved to do, she would love me to do。但是我就觉得说，但是我已经做了，然后我觉得说他现在来跟我讲说我要给他买一个什么 gift， 要给他这种，我在想说，哇哦，你没有看到我的付出吗？爸 ，It's her birthday. Why are you still defending yourself? 不是因为 OK， 我跟你讲这个的 reason is because
他从别人那边听到说啊，我的先生都没有给我买过东西，我好可怜。我觉得他就好像他就 take 这个，他也很可怜。他说我的先生也都没有给我买东西，但是他没有想到说，其实我已经花很多时间在陪伴他做他喜欢的事情。Wow, this is very low minimum effort. This is like, oh my gosh. 好了，不要再谈了，不要再谈了啦。这个有一点是无解的东西了，但不明白就是不明白。我没有从任何人身上，也没有任何人跟我讲过。That's not true. Yeah. Okay. 妈妈不是因为她觉得可怜，但今天你太太就突然我没有觉还得我可怜能够说出来她想要的东西。You have to realize how rare that is. Your wife rarely wants anything from you. 你的太太是最付出的太太 okay? Are you kidding me? So you should actually treat it like the rarest occasion when she's actually willing to say one little tiny thing that she might want and do something about it. That's just your love. That's just an expression of love. Of course, love is going above and beyond. It's not doing the bare minimum. The bare minimum 是陪她去逛街。说实话，你在陪妈妈去逛街的时候 it's not like you're enjoying it. 你也只是在旁边戴着你的耳机。爸爸，婚姻不是只是 doing the bare minimum. I hope that's not my marriage. Sometimes love is about going above and beyond. It's about noticing the little things that your partner enjoys and trying to do that. 好啦，有些东西不是能够解决的，因为这么多年了啦，妈妈也没有真正教导过我的先生要怎么爱我，我真的是了，我们都 very independent。太多想要去教导别人怎么那个，我觉得这个 is not going to work. OK， 我姐姐今天讲的是妈妈的心，我的确是这样想。谢谢妹妹，妈妈也祝福你的婚姻了真的要找到一个，这真的都是需要学习，真正能够了解你 understand， 然后知道怎么去爱人爱神I don't know. 为什么？是不是就是孩子跟母亲的关系，还是真的就是跟妻子跟丈夫的关系不太一样？Like I don't know. I care so much more that Mama's happy, and I feel like I care more than you do, Baba. But maybe that's just because I'm her daughter. 不要打抱不平。OK， 你好像觉得爸爸没有爱妈妈，或者妈妈怎么样，其实不见得啊。只是你从你的角度看。这妈妈说，我就把她心声讲出来了，算了。Maybe you're still doing the James Cameron thing, you know? 你就是用你自己的方式去爱妈妈，但 anyway， 婚姻里面它有一个生存之道，就是说当婚姻里面不是你自己所想象的，但它的确就会也是塑造我们这个人，也成为一个现在存在的这个样式。那我现在再回头看，我觉得也没有什么不好。爸爸的确他不是一个情感很丰富，我觉得爸爸是一个很情感很丰富的人，但我觉得他比较不知道怎么去细腻的爱人。我想这个应该是可以这样说了哈。所以他里面很多都是他觉得我已经就 minimum 我已经做了那我觉得做妻子的，我觉得我们的确像我的话，我以前会有比较多的要求，但我后来就慢慢了解我的先生不是这样子的情况，那我就放弃了。我觉得应该是讲，我就慢慢在很多东西上面我就放弃，因为我也还是要有生存在我的婚姻的当中。那我如果说我现在再回头看，我觉得也不是不好因为如果我找了一个非常是体贴细腻的男生我也许可能按照我的性格，我可能就更容易 take it for granted 那我可能会是一个很就是很依赖的一个妻子。
但我觉得我现在越来越坚强，越来越 independent。那我也在学习的当中，怎么去爱人、爱神啊！我自己不要因为任何的情况而自己枯竭哈。那我觉得我自己还可以 take care 我自己，我倒觉得也是很好。我觉得在神里面都万事都互相效力啊，叫我们每个爱神的人都得着益处，所以我可以成为一个更好的母亲啊，我也成为一个在耶稣基督里面可以成为一个能够帮助我先生的一个妻子。那我觉得这个角色我也 OK， 很非常的阿们啊。那这次的这个，因为我是刚好65了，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就想想想，可能可以有一个礼物嘛。好，我就跟爸爸这样讲，但是没有想到给爸爸造成那么大的这个困扰。好，也谈到像这样子的问题，但我真的觉得神为爱神的人的互相效力啊，叫我们都得着了益处，所以妹妹不用伤感伤心哈，我觉得这都是一个婚姻里面会训练我们的一个过程，都是很宝贵，都是好的。All right, well, we'll let Mama have the last word. 谢谢大家. Yeah, if you have any suggestions for birthday presents for a 65-year-old, then you can leave your comments and wish Mama a happy birthday. Thank you guys. 谢谢大家，拜拜。拜拜。依靠你，我必不知羞愧；依靠你，我必不知羞愧。